这狗好可爱啊，好听话呀！哎，摸到狗的口水了。你们要不要给它喝点水呀？好呀好呀，我想喝水。哥哥来去喝水。哥哥的水在这里。哎，他要喝。他不想喝，他想玩儿。而且紫外线很强烈的。天哪，没涂防晒呢。回去了。来。跟西瓜姐姐一起去吃吧。好了，回来啦。排队洗手去，走。艾玛，你穿鞋吗呀？走起。Go。我不喜欢那些楼梯上的腿。我也不喜欢，没关系，克服一下，克服了啊，乖乖的，吃饭完了哦，千里怎么感觉比昨天长得帅了呢？哎，好，没公主抱好，坐，占座。西瓜姐姐，你看，我自己家的小辫子。Bravo。什么弹儿童学钢琴？三只小熊。咚。在这儿呢，来，你坐这儿。我给你教你，你再坐这儿。你坐这边，你看这个的话，就摸摸是不是凉凉的？哦，凉凉的我最爱。你想喝点柠檬水吗？挺想的。你要这个拿这个小勺吃吗？还是怎么？等一下，我要去倒点柠檬水。来了，我给你带。想喝冰的。这个还好，还挺好喝的。怎么样？不错吧？所以你就这样吃，直接你这样子吃吧。自己应该会吧？你应该自己会吃吧？自己可以呀。太好了。艾玛，你要不要喝水？你吃什么东西？还这个吗？你这个吃不吃？哦，火腿。你想吃火腿啊？火腿，这个是啥？饼干干。你吃奥利奥，你也不喜欢吃那个，你觉得不好吃？是啊。我看见我妈妈去猕猴桃，然后一下抢过去，搞笑吗？这个猕猴桃还挺好吃的，是吧？一点都不涩。我刚才吃，感觉像吃冰淇淋一样的口感。我家里也有这个粉碗。这是你家里拿过来的。我家里也有这个。我小时候好像都有这个。这个只是我的而已。只是我妈妈带过来的。没有想妈妈？其实我都想我妈妈了。我也是从你们那么小长大的，我也想妈妈了。明天就可以找妈妈啦。下次要不我们住一天就去找妈妈好吗？来，我们读课本《哈利的花毛衣》。这是一个狗狗的故事，这个是不是我们那个外面住的狗狗的故事呢？可能呢。就有一个小狗，然后过生日那天，他奶奶就送了他一个花的毛衣。他穿上这件毛衣之后，觉得又暖和又舒服，可他还是不喜欢上面的玫瑰花。他觉得这是他见过最难看的毛衣。他正坐在那里想怎么办时，发现毛衣上掉出来一根线头，于是他把线头拉了出来，先拉一点点，再多拉一点点，再拉一点点。哈利不知道这是一只鸟正盯着他一直看呢。
没多久，哈利就拉出来一长很长的线，毛线头拉在他身上的草地上。突然，那只鸟飞下来了，然后说时迟，那时快，鸟儿咬住线头飞上了天。这都是一眨眼的事儿。毛衣开始在哈利眼前消失，先是一条腿没了，接着领子没有了，另着一条腿也没有了，然后背后，最后整件毛衣变成了一根很长的毛线，飞上了天。毛衣没有了，哈利简直没有办法相信，他开心的又蹦又叫，又欢快地跑着。他一路跑，一路汪汪地叫着，又一遍又一遍感谢他那只鸟。可那只鸟跟那只毛线还在空中只剩下来一个小点儿了。可是哈利还一直跟着他们，然后他又渴又累地回到家，跑到厨房喝水。这时孩子们跑了进来。是你妈妈给你扎的吗？你妈妈今天不一定过来也不一定看到见我。我明天才能回家呢。如果你赶紧睡觉，就会很快到明天的，然后你就可以找妈妈啦。是的。开心吗？开心呀。竹筒饭，那个盖儿是怎么做那个盖儿呢？把它锯开就可以。那不一凿，它不就碎了吗？竹子不会碎的，竹子跟木头一样，它不会劈。我是一只灵活的猴子。竹林在哪儿啊？这样，过桥就到了。小心点。首先我们得先挑一根竹子。竹筒饭呢，有时候你太宽了，不好倒进去。这个就可以吧？这个的话其实是可以的。哎，我试试。啊，为什么你做起来那么轻松？快了，马上就成功了。那我们把前面这些清一清，到时候取一节，取一段回去。这刀这么厉害的？啊，这多余的就要砍掉了。因为我们大概只有取这一节。我要砍一节回家呀。那你要是怕重，我们在这里再锯一节。哦，对，我们给锯成一小节的，是不是？就锯这样，然后把这段拿回去，我们再来锯就好。我给你把着哈，稍微一等。哎，别弄着我。劈的它容易就裂开了。哦，整个都用不了了。对，裂了你就可能用不了。但我们可以先锯个头出来之后，用敲的就可以。感觉就可以回去。哎呦，不可以吧？哇塞！好嘞！哇塞！竹筒饭来了，有一节。呀！我们来取个3节好了。哎呀，哇！我可以拿这个喝水哦。其实都可以的，他做竹筒饭的。好了，这个到时候给我签个名，我收藏了。好嘞，我再来锯一节。好香啊！这是甘蔗的味道哎。这好天然的水杯呀！竹子，好好玩啊！它还能做存钱筒啊，做很多东西。对啊，就是完全可以在家里做水杯了呀！啊，好洋气的水杯啊！这个水杯都不用洗的，而且不会形成水垢啊什么的。哇塞，这个好玩了。有一种竹筒饭的做法是像这样的，它是可以装在这里，然后盖起来，绑起来，封住了就可以。明白了。但是因为风太大，容易会漏出那个水分跟米出来，所以我们还是找这种一节一节的。所以我们把这个拿回去到那边加工吧，这边我怕有蚊子和虫子。好嘞，那我们拿回去加工。小节不要了吗？不用了。好，走吧。这是我们砍下来的，好像带走呀。那个没关系了，它会收藏的吗？回到大自然去了。啊，好吧，放心吧，不要纠结了，郑爽。好的，听话。走起。
知道这个竹子是以后用来煮饭的吗？他们是不是不感兴趣？不煮饭的。对。所以在这好弄不？你们到旁边，很危险，离远一点。好嘞，我们把竹子带过去。来，那个艾玛来拉着他的手，我们走到一队，好不好？这样你们就不容易分散了。手牵来，好，跟着西瓜姐姐走了。跟着西瓜姐姐走了。小松鼠之旅，好不好？手拉手。我已经找到第一个宝藏了。对。好，这边走，来，这边。哦，哎，分开了，手不能分开，彤彤，手不可以放开，来，走，慢慢走。好，真棒！所以我们大家要互相等对方啊。是不是注意每个人不丢？对，每个人都不要丢。分享一下你们觉得今天最开心的事情，好不好？谁先说？我先说。你让小朋友先说吧，要不？我就是小朋友。好，你先说。小七姐姐今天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呀？自己烤串吃。谁第二个说？好，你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吃烤串。我今天最开心的就是能帮助艾玛和龙叔叔一起灭火。哇，非常棒，非常棒！我最开心的事情是今天我就当警察去抓坏人。九哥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是抓小偷。你跟小宝一起抓小偷去了。对。下一个谁要说呀？让我来。最开心的是我灭火的时候那些冒烟可以赶走那些虫子。啊。我还有最开心的就是今天吃的那个小热的太好吃了。哦，橙子哥哥烤的。今天我最喜欢的事就是我玩数字的游戏的那个时候，你就找不到你的数了，太搞笑了。婉清，你今天最开心的是什么？没有。还开心的事儿太多了。不知道哈。那好，那我们明天再说，或者是你想哪天说起来的时候都行。那我们明天再说，或者是你想哪天说起来的时候都行。你们每个人今天有没有碰到什么事情是你不开心的，或者是你让你觉得很难过的事情？没有。今天我没有不开心的事，我不难过。我今天难过的就是没拿到这个灯。是吧？你没拿到灯，你最难过。现在让你拿一下，你会好一点吗？我觉得现在开心了，就不难过了，是吗？是啊。我其实有不开心的，我做梦见到小松鼠。西瓜姐姐，
其实我也想看小松鼠，就是橙子哥哥会变魔术，可是哥哥没跟小松鼠特别认识，所以不会变出来。太可爱了，这也。他说你没有跟松鼠特别认识，所以对，那我们下次再来的时候跟小松鼠认识，我再变好不好？好吧。其实我觉得今天的话，千里给我感觉很感动，他摔了一跤也没有哭。然后最感动的是彤彤，他一直在说你好勇敢，你好勇敢。小宝他今天很配合，然后他也有每个项目都有参与。然后我们的婉清他会配合我们大家去玩任何一个游戏。艾玛是一直都会很参与度很高，但就是小吃货的印象让我非常深刻。然后小九的话，我觉得也很好，因为他每次都想走失的时候，他又有回来，然后今天也没有哭鼻子，所以让我很感动。在回去之前，我们唱一首歌好不好？好。预备，6、7、8。一闪一闪亮晶晶，旁边都是小星星，挂在天空放光明，好像许多小眼睛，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天都是小星星。哇，好棒啊！就是记个日记这样子。很多照片其实也让我们回忆一下这2天经历的事情，其实挺好的。其实我还挺好奇张新成，那你每次都管你叫橙子哥哥吗？橘子，橘子还橙子呀？本来是橙子。那你老叫我橘子姐姐，昨天叫我橘子姐姐。姐姐。对啊，想叫我橘子姐姐。因为我们也都是刚刚才开始适应，有时候我叫小爽，有时候叫爽姐，有时候叫西瓜姐姐。我有时候对着小朋友要说这。尤其是我叫龙哥，我就龙哥，龙叔叔，龙哥。对。所以橙子哥哥，你为什么总能做到很乐观？这是为什么？就是如果6个小朋友集体都哭了，那你会一个一个劝这样子吗？我觉得一个一个劝吧，因为我觉得哇，我也做不到。可能就是每个人他的心理问题都不一样，所以我觉得需要去单独去问，找方法来成长。那你朋友不高兴，你会一直哄吗？什么？你朋友不高兴，你会一直哄吗？你这又套我话又来了，又回到了第一天。不是啊，那我就想说，那张新成做老公会是什么样子的人呢？肯定会这样子想啊。我觉得这个问题问的有道理，还是有回答的必要的。当然了，就这样，如果吧，那就如果。我以前是一个很急的人，很没有耐心。后来呢，我就觉得什么事情，后来是经历了什么？后来是经历了什么？问得好，问得特别好。有了相处的朋友之后，开始慢慢有学习才会注跟成长意了，的过程。还怎么样了？你说多跟龙哥学习，怎么哄女朋友什么之类的。我以前我很爱崩溃，后来我发现呢，你有时候你急和你生气和各种方面你解决不了问题，对，所以我不管在什么时候，我就总会告诉自己，我说你抱怨、生气、跟自己急，什么用都没有，你唯一能去做的就是解决接下来的问题，所以这是我的人生的一个座右铭。你长大了。
所以你就其实教育孩子的这些所有的出发点都是从相处女朋友的这些经验的，相处女朋友的这些经验的。啊，我没有说相处女朋友，这是我人生的座右铭，我生活中也是这样的。他不去做记者可惜了。我觉得要改名叫坑姐。坑姐。之后张新成可以就先铺垫一下，我也不能直接问龙哥的这些问题呀，对不对？我老婆大家都认得呀。如果老婆哭了的话，你是不是就是往死里哄？怎么哄？不是，重点是不是你们都没有弄明白那个重点？重点是怎么可能可以让她哭呢？怎么可能可以让她哭呢？你看看满分回答，太肉麻了，不可以，我就不接受这个答案，换一个。学着点哦，男孩子哦。真的，这情商太高了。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一个人完全可以抠出30个小朋友的感觉，因为你的就是责任心在那儿呢。可能当爹了不一样吧。对我确实是当爸爸之后有改变的。以前会有责任感没有错，可是不会变成压力。可是现在因为你自己有小朋友，你会知道小朋友的生活有多重要。就像他开始爬了，你马上就要担心，那他会从床上掉下来。所以你的操心会是24小时，大大小小的事情，通通都会呈现在里面。你有了自己的小朋友，你就会知道，当父母真的不容易。全年无休，全年无休。聪明有啥感受？会不会以后不敢有小孩？我是很喜欢孩子，我也很喜欢跟孩子玩儿。结果一来，我第一天我觉得我说最多的话就是太难了，我累了，太难了，太难了，我崩溃了，我不想做怎么办？我不会。一到现实真的是很有压力，还有好多让你措手不及、应接不感觉你不是一个就是容易有压力的一个人，因为你感觉性格还蛮好、蛮乐观的那样子性格。因为我动不动其实我就在后面有点哭，每次我在车上真的是哭了一路。啊？为什么呀？为什么？就会觉得压力挺大的，然后我就发现拿抽纸的时候，就感觉我连抽纸都没有带，我就拿了一个一次性的手套擦鼻来的。所以我在问我说你为什么鼻子红的？你说你哭红了。对，我真的是觉得压力太大了，就是自己真的是想去用心的对待每个小朋友，甚至想说去讨好每个小朋友。谁要吃橙子？吃橙子吗？谁吃橙子？吃橙子吗？有人吃橙子吗？我们把刚刚彩蛋的环节来总结一下吧，好不好？我们今天出发前开个会。我们家有厨房、客厅很多。妈妈，你们自己玩会儿，你们自己玩吧。因为我不知道什么是正确的观点，到底怎么是对他们真正好的方式，我不太清楚，所以让我压力很大。就是他的有的时候在别人说话的时候，他就没有给他过多的尊重。这样的问题是不是在我身上存在？我是不是要教育他一下？那同时就代表我也要自己以身作则。所以以身作则这4个字对我来说是压力最大的吧。你们有没有想妈妈？其实我都想我妈妈了。秀秀，你要不要吃啊？吃饭吗？不吃了，你们吃吧。
但我觉得你真的做得很好啊。我就觉得小厂真的是给自己太多压力了。对你这做得很好，你完全不会有你压力。太独立了，什么事儿都想一个人扛。因为我从小是一个人长大的，所以我可能有的时候跟那个婉清她的性格比较敏感嘛，我其实有的时候可能小的时候会有那样的一面，就是很敏感，很在乎别人讲什么啊这样子。所以，就一旦我又特别理解他们这种情绪了之后，我就非常，我就觉得自己都没有管理好，我用什么资格来去管理小朋友呢？没关系，我觉得其实这也是我们这次来非常好的一个地方，就是我们不是来照顾小朋友的，其实我们是来治愈我们自己身上缺失的部分。其实每个人在成长过程，你都会经历很多事情，会养成你可能很多不一样的习惯，或者是相处的方式，而这个都能够因为跟小朋友在一起，我们也可以把心慢慢打开。